阴冷昏暗的东亚某牢房内，一个只着寸缕的女人正在遭受惨无人道的折磨。狱警将水管插进她嘴里，逼迫其承认自己是一名特工。女人连连挣扎也无济于事，即便如此，她仍坚称自己只是一名普通商人。这地狱般的生活摧残着女人的身体和意志，然而就在她即将遭到处决时，却奇迹般被释放出狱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大家好，我是探长 K， 欢迎回到普影档案区。今天让我们来翻阅动作区037号档案，特工绍特。原来女人的确是 CIA 的秘密特工，她名叫绍特，执行任务时意外被捕。在得知政府通过交换人质的方式救出自己后，绍特对此颇为奇怪。他原本已经做好被放弃的准备，听到这话，上级泰德告诉他，国家的确有这个打算，只是他身为昆虫学家的男友动用人脉，不惜一切将事情闹大，逼得政府不得不改变决定。看着奋不顾身赶来迎接的男友，绍特只觉整个人都要融化，他第一次体会到被珍视的感觉，也第一次感受到爱的温暖。两年光阴转瞬而逝，绍特已经和男友结为夫妻，生活过得美满且幸福。他也即将被调到安全的行政岗位，今天是二人结婚纪念日，绍特专门从网上学习叠餐巾，想要送给丈夫一个难忘的回忆。可就在下班路上，一名探员突然火急火燎地将绍特与泰德拦下，告诉二人一枚重磅炸弹，有个俄国特工主动前来自首。此话一出，绍特顿时满心疑惑，为什么俄国特工会向 CIA 自首？他想不明白其中的缘由，但自己显然是走不掉了。绍特只能将今晚的安排延后，和泰德一起前往审讯室。 CIA 反情报组组长巴蒂同样赶了过来，三人透过玻璃看到一位老人正坐在椅子上，神态自若地打量起周围环境。随着对老人的检查完毕，绍特走进屋内开始审讯，可还没来得及开口，老人便注意到他戴着婚戒，语重心长地表示，对于特工来说，爱人就是最大的绊脚石。绍特并未理会这番话，反问他究竟有什么目的。老人听到这话，双眼直勾勾地看向绍特，自我介绍名叫奥洛夫，如今已经患上癌症，时日无多。随着他的讲述，审讯室外的情报人员迅速展开调查，发现奥洛夫的确是俄国特工，而他也所言非虚。但这些绍特并不关心，他只想回家和丈夫过纪念日。见此情景，老人面色一变，讲起一个颇具传奇色彩的故事。在1963年，一名苏联特工完成了一件惊世骇俗的任务，刺杀美国总统肯尼迪。任务结束后，这名特工成为苏联英雄，政府也对他大开绿灯，让其训练更多的人才。到了1975年，特工想出一个名为毁灭日的疯狂计划，企图以此来彻底摧毁美国。为了完成目的，特工偷来一批新生儿，不留余力地对他们训练栽培，日复一日不断洗脑。终于，这些孩子全部成长为王牌特工，并对导师忠心耿耿。他们会被赋予新的身份，安插在美国各个领域，如同定时炸弹一般，等待毁灭日的到来。而最近，美国副总统刚刚病逝，俄国总统将会前往纽约吊唁，这显然是个绝佳机会。特工们的第一项任务就是暗杀俄国总统，这让审讯室外的泰德哭笑不得。哪有埋伏几十年的特工上来先杀自己总统的？他当即断定奥洛夫是个骗子，命令绍特停止审讯，不要浪费时间。绍特对此同样不以为意，起身就要离开。然而奥洛夫的下一句话却出乎所有人的意料，那个负责刺杀俄国总统的特工就是绍特。话音落下，技术员表示奥洛夫通过测谎仪，显然他说的是实话。这下泰德和巴蒂都懵了，即便绍特表示受过训练的特工可以轻松骗过测谎仪，巴蒂仍不放心让他离开。无奈之下，绍特只好先联系丈夫，可电话拨出却始终无人接听，这让他心中逐渐升起不祥的预感。绍特一遍遍解释自己不可能是俄国间谍，但眼下这样的辩解显然有些苍白无力。泰德命人将奥洛夫带走，又示意绍特前往审讯室自证清白。可他们还没来得及询问， CIA 总部突然警报声大作。原来刚才奥洛夫跟着探员走进电梯，他暗中伸出藏在鞋底的利刃，从背后偷袭，将押送自己的探员解决，此刻已经消失不见。泰德二人得知后急忙赶去现场，只留绍特仍待在审讯室。眼看丈夫迟迟没有回应，绍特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团团转，他心中不祥的预感越来越强烈，决定无论如何也要先回家去。绍特谎称上卫生间，可刚走出电梯就被监控拍到。巴蒂见状急忙打电话通知警卫阻拦，
不过经验老辣的少特自然清楚这一点，他巧妙转身避过警卫的视线，走楼梯来到二层，准备从这里离开。然而你有张良计，我有过墙梯，巴蒂很快又想到办法，命令警卫封锁楼层。随着一道道铁门合上，少特的行动范围被不断压缩，他如同小白鼠般在迷宫内到处乱撞。眼看少特被彻底困住，巴蒂当即派出一队人马赶去抓捕，而少特也没有坐以待毙，拿起灭火器将楼内监控全部遮挡，接着利用桌腿和化学试剂制作一枚简易炸弹。等行动队打开铁门，少特瞅准时机将炸弹射出，现场瞬间乱作一团，整个队伍人仰马翻。少特趁机抢走手枪，打碎玻璃，冲出大楼后在街上赤脚狂奔，拦下一辆的士扬长而去。泰德见状明白他要去寻找丈夫，急忙和巴蒂一起朝少特家赶去。事实正如泰德所料，此刻少特已经回到家中，他忽然发现倒在地上的椅子，心顿时沉入谷底，显然丈夫已经被人拐走。少特拿出武器，带上背包，又取出一只蜘蛛，准备去营救丈夫。然而此时大批特工已经将房屋包围，随着门锁被轰开，众人破门而入，却怎么也找不到少特。原来少特提前从窗户溜走，他躲在隔壁窗台避过巴蒂的视线，而后将狗子托付给邻居女孩照顾，并趁机更换一身衣服。可就在少特离开时，眼尖的泰德还是发现他的身影，一时间众人围追堵截，在路上疯狂追逐，最终成功将少特堵在桥上。走投无路之下，少特连连解释自己遭人陷害，根本不是俄国特工，但巴蒂早已不再信任他，举枪威胁少特立即投降。可少特明白，如果自己被捕，就再也没人能拯救丈夫。他心一横，跳下大桥，稳稳落在经过的卡车上，接着又跳上一旁的油罐车。但即便如此，巴蒂仍没有放弃，他很快便锁定少特的身影，甚至举枪决定将其击毙。少特见状再度转移，等车停下后抢来一辆摩托，疯狂穿梭在拥挤的道路上，最终成功摆脱巴蒂的追捕。与此同时，巴蒂收到技术员发来的信息，证明少特的确在俄国出生，幼年父母双亡之后被带到美国。这下巴蒂彻底坚信他就是俄国特工，而泰德也不好多说什么，只能下令加强俄国总统身边的安保。不久后，少特坐上前往纽约的大巴，车辆晃动间，他的思绪飘回从前。当年少特为了前往东亚完成任务，故意接近身为昆虫学家的丈夫，借助他的身份混入目标国家，如果没有丈夫，他早已被折磨致死。可以说是丈夫给了少特第二次生命。而在回去的路上，少特忍痛向丈夫坦白身份，希望结束二人的感情，但得知真相的丈夫非但没有埋怨，反而满心真诚地主动求婚。这番话彻底打开少特的心门，让他毫无保留地爱上面前男人，所以少特这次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救回丈夫。他很快便抵达纽约，住进追悼会教堂对面的酒店。少特将自己的金发染成黑色，又黑入政府内网，找出教堂布局，最后从蜘蛛体内抽出毒液，心中已经有了完美的计划。隔天追悼会正式开始，大批警力将现场围得水泄不通，泰德等人站在教堂门口严阵以待，不放过任何一处漏洞，整个安保似乎做到了无懈可击。但少特还是发现漏洞，警方将重心放在地面，却忽略了下方。少特坐上地铁，接近教堂时故意制造混乱，趁机跳出车厢，沿着规划好的路线前进。他躲在暗处，干脆利落地解决两名安保，迅速冲向教堂正下方，把枪毁坏音响，让整个教堂陷入混乱。此时俄国总统已经来到台上，还没等他回过神，脚下的地板突然被炸开，紧接着整个人掉进地下室，抬头便看到举枪瞄准的少特。少特没有犹豫，面无表情地扣动扳机。等巴蒂循声赶到，发现俄国总统已经倒在地上，生命体征全无。奇怪的是，少特并没有反抗，而是乖乖束手就擒。很快他被压着走出教堂，人群中的泰德勃然大怒，他没想到自己最看重的少特竟然真的是俄国特工，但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少特被推搡着坐进警车，俄国总统也在抢救过程中失去生命。可让巴蒂想不明白的是，刚才在教堂下方，少特明明有机会将他解决，却选择投降，这又是怎么回事？就在二人百思不得其解时，警车内的少特再度有了动作，他突然抱起打倒身旁两名警员，推门将他们丢出车外，又用电击枪控制着司机横冲直撞，把前后警车全部撞废。
最终一头冲向路边，趁着众人都忙于营救警察时，少特混入人群飘然而去。俄国总统遇害的消息在全世界掀起轩然大波，俄国境内的战争呼声越来越高，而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少特却仍风轻云淡。他乔装打扮，乘坐船只离开纽约，孤身来到一处垃圾场，在这里见到早已消失的奥洛夫，四目相对下，二人脸上笑容弥漫，竟紧紧拥抱在一起。原来少特竟真的是俄国特工，奥洛夫就是从小训练他的导师。眼看少特不仅顺利刺杀了俄国总统，更是在之后全身而退，奥洛夫不由得对他连连称赞。二人来到一处废弃船只，这里就是俄国特工在美国的据点。少特顺势问起自己的丈夫在哪里，奥洛夫微微一笑，命人打开盖子，只见少特丈夫被绑在下方，双眼惊恐又无助。奥洛夫的声音突然响起，阴恻恻地告诉少特，想要重回组织就必须证明自己没有任何牵绊。说完便命令手下放水。少特面无表情地站在上方，眼睁睁看着丈夫逐渐被水吞没，他只觉自己正被一点点带进深渊，那个明明已经逃离却又不可能逃离的深渊。最终丈夫彻底被水淹没，少特大脑一片空白，耳边再也听不到任何声音，只剩昔日和丈夫甜蜜的画面。她早已心如刀绞，却没有丝毫表露，眼中悄悄涌出泪水，却又必须迅速消散。因为少特明白，一旦流露出任何情感，身旁的特工们就会毫不犹豫将她撕碎。等丈夫彻底失去性命，少特微微转过头，向奥洛夫证明自己的冷漠，这让奥洛夫十分满意，招呼着众人举杯欢迎少特回归。之后奥洛夫给少特布置下一项任务，他要去见一个混入北约的同伴，二人合力完成最终目的，之后少特就会获得自由，再也没人能命令他。话音落下，少特眼中突然杀意弥漫，他抡起酒瓶狠狠砸向奥洛夫的脑袋，而后带着满腔仇恨疯狂刺下，直至奥洛夫彻底失去性命。做完这些，少特又拿出手枪和手雷推门为死去的丈夫报仇。少特最后看一眼丈夫，压下心中翻涌的痛苦与不舍，长叹一口气，决定去解决奥洛夫的爪牙。他按照指令登上飞机，却不料在这里等待自己的是曾经训练时的好友施奈德。二人小时候关系密切，少特一时间不忍心下手。施奈德并不清楚他心中所想，也不知道奥洛夫已经身亡，自顾自地介绍起下一项任务。白宫地下八层藏着一个坚不可摧的地堡，美国总统一旦遇到危险就会进入躲避，现在他已经搞到地堡的结构图，最安全的地方变成最危险的地方。少特此次的目标就是刺杀美国总统，施奈德会想办法帮他完成。夜幕降临，二人驾车抵达白宫，少特易容成施奈德的下属，凭借假证件顺利混入白宫。路上施奈德告诉他，今晚除了二人外还会有同伴动手，所以此次行动可以说万无一失。可当少特问起那同伴是谁时，施奈德却也不清楚，只知道那人是美国高官。交谈间，美国总统已经出来，施奈德突然露出解脱的笑容，嘱咐少特一定要完成任务。说完他突然将少特推开，抢过身旁特工的手枪，咆哮着向前冲去。众人见状急忙护送总统躲进电梯，施奈德在接近后义无反顾地引爆藏在体内的炸弹，只听轰的一声巨响，他瞬间被炸成碎片，局面也陷入混乱。少特没想到好友就这样牺牲，但他也没时间犹豫，拿起钥匙揭掉伪装，继续执行任务。此时整座白宫已经进入一级警戒，探员们护送着总统冲进通往地堡的电梯，少特紧随其后一拳砸翻警卫，扒开门沿着电梯井向下跳去，在铁门关闭的最后一刻成功打倒警卫冲进地堡。此时总统已经来到指挥室，他从国安局局长口中得知俄国已经在西伯利亚部署飞弹，显然做好了战争的打算。总统听了决定抢占先机，当即联系军方确认核弹密码后启动发射程序。与此同时，少特正朝着指挥室步步逼近，一路上打晕拦截的保镖却还是被监控拍下身影。
见此情景，特勤队长打开武器箱，准备将其解决。泰德趁机表示同行，却被队长直接拒绝，因为根据规定，总统身边只有特勤队能拿武器。然而下一刻，泰德突然暴起，夺过武器将特勤队长解决，更是朝屋内一众高官疯狂扫射，眨眼间就只剩总统孤零零待在原地，脸上写满了不可置信。事已至此，泰德也不再隐瞒，原来他才是隐藏最深的俄国特工。回过神的总统誓死不愿配合，泰德便如他所愿，扣动扳机送他去见上帝。这一幕刚好被赶来的少特看到，他没想到泰德竟然也是特工。泰德则露出得意的笑容，他比少特早一期加入训练，所以二人从没见过面。而泰德也是奥洛夫计划中的最后一环，无论是少特还是施奈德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将总统逼入地堡，这样他才能借助身份的掩护一同进入。现在泰德已经掌控局面，并锁定两处核打击地点，那里都是穆斯林城市，等核弹爆炸，美国将会承受全球所有穆斯林的怒火与报复，直至彻底亡国，这便是毁灭日计划的真正目的。少特听完这番话后若有所思，他故作惊喜，请求泰德打开指挥室大门，让自己一同见证这历史性的瞬间。泰德听了欣然答应，可就在他转身之际，电视突然播放起一则新闻，俄国总统竟奇迹般死而复生。原来他之前被注射蜘蛛毒素造成假死，这个消息让泰德目露凶光，也戳穿了少特的谎言。泰德再度来到少特面前，恶狠狠地表示就是自己同奥洛夫提议解决他的丈夫，因为两年前少特被丈夫救回来后，泰德便发现他坠入爱河，不能再保持冷静，更是主动申请调到行政岗位，这让一心毁灭美国的泰德无法接受，便让奥洛夫在 CIA 总部戳破少特的身份，又抓住他的丈夫，逼迫少特不得不完成任务。看着泰德脸上得意的笑容，少特再也忍不住心中的滔天怒火，举起武器朝他疯狂开枪，但始终无法击破坚硬的防弹玻璃。忽然间，少特注意到屋内的控制器，心中顿时有了主意，他对着墙壁不断扫射，成功破坏控制器并打开安全门。少特冲进屋内与泰德展开火并，二人很快打光子弹，开始残酷的肉搏。此时核弹部署完毕的提示音响起，眼看泰德就要发射，少特不顾一切将他拦下，可紧接着又有大批特警冲了进来，少特来不及解释，飞身上前解除发射程序，自己却被子弹击中倒在地上，好在他身穿防弹衣并无大碍。随着越来越多的特警涌入，泰德趁机表明身份，命人将少特带走，但他显然不会善罢甘休，守在少特的必经之路，暗中拿起剪刀准备灭口，却不料少特先下手为强，突然用手铐勒住泰德的脖子，纵身一跃跳出楼梯，只听咔嚓一声，泰德彻底没了动静。此时巴蒂也已赶到现场，急忙命人将少特带上飞机，决定单独审讯。他已经得知奥洛夫等人被团灭，再结合今晚有惊无险的导弹危机，死而复生的俄国总统，巴蒂已经猜出是少特做的一切，却不明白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听到这话，少特眼中爆发出浓郁的杀意，他所珍视的一切都已被夺走，现在只剩一具被仇恨填满的躯体，渴望向那些曾经的同伴复仇。巴蒂若有所思地看向少特，回想起那天他在教堂下饶自己一命的情景，最终决定相信他一次。巴蒂突然一拳砸向少特，借助掩护暗中打开他的手铐。此时直升机刚好飞到河面上，少特深吸一口气，拉开舱门跳了下去。见此情景，巴蒂脸上伪装的慌乱逐渐变成笑意，他清楚少特一定能顺利逃生，也一定能成功复仇。特工少特是上映于2010年的动作电影，如果以五星制来评价本片的话，阿 K 认为动作三星半，片中安吉丽娜朱莉可以说是从头打到尾，属实是让观众一饱眼福。阿 K 我都没想到他的身手竟然这么好，剧情三颗星。本片故事简单紧凑，披着谍战动作的外衣，讲述了一个真爱至上的故事。少特的丈夫虽然戏份很短，却是最重要的角色，无论是俄国还是美国，都把少特当作一个随时可以抛弃的工具，只有丈夫将他当成一个有血有肉的人，并给他毫无保留的爱意。正是这一点让少特有别于其他特工，
而她也带着对丈夫的爱走上只属于自己的道路。最后，关于本片其实还有另一种结局，邵涛并没有在据点解决奥洛夫，也没有在巴蒂的帮助下逃走，而是被捕后假装吞下氰化物，打翻所有人离开，之后找到奥洛夫以牙还牙，给他绑上石头沉入水中，让这个恶魔像自己丈夫一样痛苦死去。小伙伴们觉得哪种结局更合适呢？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。如果大家还有其他想看的电影，也请在评论区留下片名，充分的 K 探长一定会尽力满足小伙伴们的要求。好了各位，今天的大案阅览到此为止，您的支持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麻烦大家多多点赞订阅。我是探长 K， 我们下个大案见，拜拜。